Hello everyone, 我是 Aileen。 今天呢要跟大家分享是 CSS 前端基础观念 Specificity。 那什么是 Specificity 呢？这边呢我快速起了一个 Vue 的一个 server， 接下来呢我们使用我们的 W3C Scroll 来跟大家做一个快速的一个说明。在这边呢他写到 What is Specificity？他说 If there are two or more CSS rules that point to the same element, the select with the highest specificity value will win, and this style declaration will be applied to that HTML element. OK， 他说什么呢？他说如果有两个或更多以上的一个 CSS 规则点在同一个元素上呢，那这个选择器呢就会选择最高的一个特异性的这个值呢去当优先，并且呢它会帮我们把这个宣告应用在我们的 HTML 的一个元素上。对，好，那我们就直接看到下面这边它写 Look at the following example， 然后这边呢它就有一些例子，那我们就直接来看一下这个例子是什么。我们把它复制过来储存，然后回到我们的 Vue Server 去看一下。好，我们看到第一个例子，它就是出现了一个 P 的一个 HTML 标签段落，然后呢，它输入了它的 Word， 然后打上一个 CSS， 颜色是红色。好，这是一个最基本的一个例子。那它刚说到，如果有两个或以上更多的 CSS， 那我们会遇到什么状况呢？我们来看第二个例子。他说。现在我们来看第二个范例，在下面呢我们能看到说 OK， 他打了 test 又打了一个 P， 所以呢我们来这个复制过来这个范例齁，在这个范例中呢我们能看到说他用了一个 class， 他在我们的一个标签里面呢又打了一个 class， 那这时候呢我们的 class 它的颜色是绿色，但是呢我们的标签是红色，那大家会觉得它是红色还是绿色呢？这时候我们回来我们的 server 去看，会发现诶它变成绿色了，变成绿色了。这代表什么呢？代表说我们的一个同一个 HTML 同一个一行上面，如果我们有打上 class 又打上我们的标签呢，我们的 class 的优先级呢是在我们的标签前面的。所以呢如果今天我这个段落我使用了这个标签里面的一个 CSS，但是呢我使用我的 class 就可以把它覆盖过去。所以呢我们接下来来看它接下来的例子是什么呢？它说来我们来看第三个范例。第三个范例它又加了一个 ID， 对。当我们在使用我们的 ID 呢 class 还有我们的标签的时候，那它又会以谁为主？这时候呢我们看到说 W3C score 呢就作为一个非常很好理解的一个教学循序渐进。告诉我们当我们填这个 demo 的蓝色进去的时候，然后呢我们再去看它会变成蓝色。所以呢透过 W3C School 的教学呢，我们可以很清楚的看到说它的优先级是这样的，标签呢是我目前呢是为最后的一个阶级，所以呢它的 P 目前这边呢 P 它是最后的，我们把它顺位当成3好了，然后呢这个顺位目前 demo ID 的顺位呢是我们的1，然后呢 class 的顺位是2，然后第三个是3，所以呢我们可以理解说 tag 的顺位是3，然后呢 class 的顺位是2，然后第一个顺位呢是我们的 ID。 好，目前为止是这样。那还有没有更高的顺位呢？有，就是我们当初在学 HTML， 我们可能会看到很多人呢都不写 class 也不写 CSS 档案。我们呢直接在我们的 HTML 上面，然后打上 style， 也就是我们俗称的内联样式，就是直接把我们的 CSS 的一个属性呢打在我们的 HTML 上。那这样呢，我们就不需要把它拿出来。但这样虽然方便呢，但是其实在之后的维护性上并不是很好。所以呢，我们来看一下第四个范例，它说什么呢？OK， 对，他这边呢第四个范例呢就直接跟大家说，哎，我要直接把我的 CSS 的一个属性呢打在我们的 HTML 标签上，打上 style， 然后呢输入我们的 pink， 所以我们一样呢我们复制过来好了。
好，这时候我们应该就能猜到，根据刚前面的教学呢，它的概念就是说，这个就是最后面的，然后再来顺位是我们的 class 跟我们的 ID，然后最优先使用的应该就是我们之前打上我们的内联的一个样式，所以它等一下呢，应该不是红色，也不是绿色，也不是蓝色，它会变成呢我们之前打在上面的一个粉色。这时候呢，我们再回到我们的 view server 去看，OK，我们就能成功看到说它变成我们的 pink 粉色了。那这就是呢我们要的一个效果。所以呢，什么是 specificity 呢？specificity 呢这个概念呢，它在中文呢叫做特异性。来，我们打上中文。意思是说呢，当我们有多个条件的 CSS 呢，在同一个标签 HTML 上呢，那这时候呢，它会有一个优先选择性，我们就可以选择说我们要用哪一种方式呢，去覆盖它的 CSS。当然呢，这边我们就要特别注意，在一般我们去实做我们的前端的时候呢，我们就要注意它的顺序性，因为呢，很多人可能没有注意到，所以打上了 ID，但是这个 ID 呢，可能在 CSS 里面呢，已经有设置其他属性了。那透过属性的互相覆盖呢，我们就会把我们其他的一个属性做一个覆盖的效果。所以呢，同理，我今天如果把我的 style 拿掉，那它就会回到我们前一个顺位，也就是我们 ID 的顺位。那这时候我们再回到我们的 server 看，它就会变成我们的蓝色了，蓝色了。透过这些的一个范例教学呢，我们就可以列出一个顺序。顺序的概念呢，就是我们的内联样式。大于我们的 ID，然后大于我们的 class，大于我们的 tag 标签，对，大概是这个顺序。所以呢，大家只要记住这个顺序呢，第一个我们使用我们的内部的这个内联样式呢，就是我们 style 的样式呢，它会是优先级的第一个。然后呢，我们接下来呢，第二个顺位呢就是我们的 ID，第三个顺位呢是 test，第四个顺位是我们的 tag。那我们也可以一步一步的把我们刚刚所讲的全部都把它用回去，然后再试做一遍。这边呢，我们先拿到我们 style，然后我们看到它变，应该会变回蓝色嘛，刚测过了，变回蓝色。接下来呢，我们再用第二个 ID 呢，我们再把它拿掉，再把我们的 ID 拿掉。所以呢，这时候我们把 ID 拿掉，它就会变回我们的。刚刚前一个顺位是绿色，是这个 class 的一个顺位，所以呢，这时候它应该要变成为绿色。对，最后呢，我们再把我们的 class 拿掉，回到最原始，我们没有在这个标签上再给它打额外的东西，那它就会直接吃我们这个标签属性。所以呢，这时候它应该要回到我们的红色。对，所以呢，这就是我们的 CSS 的一个基础观念 specificity，让大家呢可以去了解。当我们在 HTML 上面呢，使用多个标签跟多个指定的一个选择性的时候呢，这个 select 它的优先顺序到底是什么？好，那到今天这边为止呢，就是一个非常简单的跟大家 share 一下 CSS 里面的一个属性的一个顺序，就是一个非常简单一个教学。如果大家还有什么想看的一个基础教学视频呢，都可以在影片下方留言，有机会的话我们再教学。那今天的教学呢，就到这边为止，希望我的教学有帮助到大家。我是水灵，我们下个影片见喽，拜拜。